好，我们来 check 一下我们的观念呢正不正确。这里第一题的观念题呢说二次函数图形与 X 轴 Y 轴都会有交点。这句话怎么讲的这么果断呢？我们随便画一个二次函数图形，我们确定一件事情，就是说呢，一个二次函数图形呢，它一定会跟 Y 轴有交点，因为你不管你的顶点是在左边还是右边，或者是你是往上还是往下，都一定会呢跟这个 Y 轴呢有交点。可是我现在画出来的两个图形，它不是就跟 X 轴都没有交点吗？我们可以一个开口向上的这个图形呢全部都在 X 轴的上方，也可以呢一个开口向下的全部呢都在 X 轴的下方。而且我们前面不正式讨论过这件事情，就是如果今天呢我一个函数 f of x 等于 ax 平方加 bx 加 c， 它的判别式呢是小于0的时候，它就是跟 x 轴有0个交点啊，并没有交点。 OK， 所以呢我们的第一题怎么样，答案就是错的，并没有都会有交点，但是跟 y 轴呢是真的都会有交点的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第二题， f of x 呢等于 ax 平方加 bx 加 c， 如果呢 a 大于0，而且呢 ，b 平方减 4ac 小于0，那这个值呢，这个函数呢，它永远呢都会小于零。这个我们画一下就知道啦。如果今天我们画一个 a 大于0的函数图形，我们知道这一定是开口向上的。可是呢，它的判别式要小于0，就代表说它跟 x 轴不相交咯。所以呢，它的开口向上又跟 x 轴不相交。不是就是长这个样子吗？我们画一下，应该就要长像是这个样子。OK， 跟 x 轴不相交，而且开口向上。这样看起来，这个 f of x 应该怎么样？是永远大于0，而不是永远小于0吧？所以这也错了。所以同样的，这还是回到我们刚刚讲解的这个表，要很熟悉。当 b 平方减 4ac 小于0的时候呢，如果首项是正的，那么它永远横大于0是成立的。如果 b 平方减 4ac 小于0首项是负的 ，a 小于0的状况，那么整个图形就在 x 轴的下方，也代表 f of x 永远是小于0，这个东西是横成立的。OK， 那我们再来看第三题，它说 f of x 呢等于这个 ax 平方加 bx 加 c， 在呢 x。在这个 x1 到 x2 之间，这两个是固定的一个值啦，在这两个值之间的范围内呢，必定有最大最小值，而且呢，必定发生在 x 等于 x1 或者 x 等于 x2 的地方。那我们想一件事情，我们来画一下随便一个函数图形好了。OK， 我们随便画一个函数图形。OK， 随便画一个函数图形。然后呢，他跟我们说呢，如果今天 x 的范围在 x1 跟 x2， 好，我们随便找一个 x1， 一个 x2， 对应上来，好，比如说是这两个点好了，在这个范围内有没有最大最小值？有啊，真的有最高点跟最低点啊，那是不是刚好发生在 x1 跟 x2 的地方呢？好像是好像最低点就在 x1。最高点就在 x2 的地方呢，可是等等等等等，这是绝对是这样吗？如果我今天把 x1 取在这里，我今天把 x2 呢取在这里，那我会发现一件事情，最高点是在这个点没有错，是发生在 x2 的时候，可是最低点呢，应该是顶点的地方啊，这个点才会是最低点啊。可是这个最低点既不在 x1 也不在 x2 的地方，所以这个叙述这样子就错啦。所以其实我们发现一件事情，如果今天你的 x 是刚刚好跨过顶点的话，那么抱歉，这个东西一定会不成立，因为顶点呢必定是最高点或者是最低点，看你是开口向上的还是开口向下的。不过如果今天呢你取的这个段落呢刚刚好呢是这个抛物线的某一段，比如说我们再回到这个是 x1 这个是 x2 的话，
那这样的确刚刚好呢，这一段落也是有最大值跟最小值，而且发生的位置就是在 X1 或者是 X2。当然啦，对于这样子一般而论的题目呢，这样整个直接这样子的叙述呢是错的。不过我们回到呢，我们之前讨论的这个线形的函数的时候，我们发现一件事情，如果你要直接讨论一个线形函数，请问它有没有最大值或最小值？没有。可是如果你给它一个范围，比如说从 x1 到这个 x2， 从 x1 到 x2，那我们会发现呢，它会不会有最大值、最小值？会，而且呢，发生的地方就在哪里？就是在 x 等于 x1 或 x 等于 x2 的地方。所以在线形函数的时候呢，这个叙述呢是 OK 的。可是呢，在二次函数、在抛物线的状况下的时候，这个叙述就不对咯。那我们再来看第四小题，它说函数 y 等于负 x 的三次方的图形呢，对称于 x 轴。我们知道一件事情，就是呢 ，y 等于 a 倍的 x 三次方，因为它这里是三次方，是奇数，所以它本身就是一个奇函数。奇函数的意思就是说 ，y 等于 f of x 等于 ax 三次方的时候呢，你去写 f of 负 x 就会变成 a 倍的。负 x 的三次方就会变得负 ax 的三次方，也就是负的 f of x， 负的 f of x。OK，f of 负的 x 会等于负的 f of x， 这样子的形式呢是对称于原点的，是对称于原点，所以不是对称于 y 轴。偶函数才会是对称于这个 y 轴。那当然，这个呢，是不是对称于 x 轴呢？这也不是哈，对称于 原点，它不会对称于 y 轴。那对称于 x 轴，我们回头看一下这个图形就可以了。你看一下这个图形有没有对称于 x 轴？没有啊。什么叫对称于 x 轴？比如说像是这样子。这一条是 x 轴嘛，我们的 x 轴，那你要完全像 x 轴，像是一面镜子一样，上面长什么，下面就长什么。可是这不是啊，你看这上面这一半长到这里，它下面并不是往这样子画下去啊。所以呢，这个绝对不是对称于 x 轴。大家永远要记得，奇函数是对称于原点。OK， 好，那所以这题也是错的。我们再来看第五题。任意的这个三次的任意的三次函数呢 ，y 等于 ax 三次方加 bx 平加 cx 加 d 呢，确定它是三次函数，所以 a 不等于零。那这个三次函数的图形呢，皆可以由 y 等于 a 倍的 3x 三次方这个单项函数的图形呢平移而得，这个是错的。我们直接讲这是错的，为什么呢？我们虽然说 y 等于 ax 平加 bx 加 c 这种二次函数的东西呢，它一定可以从 y 等于 ax 平方平移而得，这个是没有问题的。可是当次方到了三次以上的时候呢，其实我们并不容易就直接把整个式子，这个式子我们不一定能够把它用配方法呢，配成 y 等于 a 倍的 x 减 h 的三次方加 k， 我们不一定有办法能够把它配成这个样子。那如果我们没有办法把它配成这样子，我们就不可能呢跟这个东西是有平移的关系。你一定要把东西化简成这个样子，我们才有可能从 y 等于 ax 的三次方呢平移而来。但是重点就是这个步骤呢是不一定能做的，所以呢这一题呢也就是错的咯。